اوکی. درسته؟ سرعت مثلا که کم دواس مو بیشتر خوش کنیم سرعت چه زیاده کنیم 米娜把洗衣机放在浴室中，门后面刚好有一块空间，连电源都流出来了。虽然稍微有一点拥挤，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政府规定住宅区只能建30平米，只能把空间尽可能的压缩了。其实洗衣机放在这里也挺好的，一天最多也就使用一次，以后燃气开通后，孩子们也会在这里洗澡，顺手把脏衣服放进洗衣机里。师傅安装完，填写了保修卡的信息。小情报员抓住机会研究对方的工具，要把高科技掌握在自己手里。师傅告诉米娜洗衣机的保修期限，然后可以保修哪些部件。如果期间出现任何问题，对方是免费维修的。伊朗在售后方面还是做得挺好的。帕里亚认真地看着师傅，哥哥们都跑出去玩耍，他要留着家里镇场子。小可爱就是家里的守护兽。司机详细登记了洗衣机的型号信息，出了问题也比较容易查找原因。这也是一个对工作负责任的人。其实大多数伊朗男人在工作的时候都是挺靠谱的，在婚姻中就难说了，这是一个男权的世界，做到像皮亚那样也是比较少见的。این اولین برنامه که داری رویا اوکی. برش اولین برنامه که داری رویا سکیرو 工作人员详细和米娜解释了洗衣机的使用办法，里面的按键还是比较多的，如果没用过，确实很容易搞混。小编到现在也只会按预设好的一键清洗。师傅解释得很清楚，以米娜的聪明程度，她很容易就掌握的。اینطوری باید درایه بیرون بریزه شماره 2 سکه 2 تا 1 کشیه درسته؟ بریزه یه دونه 1 2 3 این شماره 3 به هیچ عنوان پودر یا مایع نریزی。师傅解释了放洗衣粉的地方，不同的格子里也可以防止洗衣液，当然也要注意不能放得太满。对方给米娜演示了一遍使用技巧，总体上来说还是比较简单的，容量也足够米娜一小家人的使用了。که مثال ما شستیم مثل داخلش خیلی خوش کنیم یه سری اسپین درسته سرعت مثلا که خیلی دواس مو بیشتر خوش کنیم سرعت چه زیاده کنیم استارت کنیم الان با اون تخلیه کنه خوش کنیم الان با تخلیه بزنه帕里亚这个小可爱知道妈妈有事情，乖乖地做好自己的挂件功能，也没有吵着说话。师傅解释得很详细，米娜也是听明白了。师傅说自己会在发票上写好保修信息以及这次的安装费用。总体来说，这是一个愉快的购物体验。米娜付了钱，送走对方。对方做事也是很认真的，保修卡上盖了章才算正式生效。有问题的时候，米娜要出示这张保修卡，在期限内是免费的，如果超出时间要收取一定的费用。米娜这才回来给孩子们做饭，帕里亚早就饿了，可能也吃了点面饼，现在没有吵闹，但米娜还是要准备午饭，喂饱孩子们。
哈里亚被摇睡了，这张婴儿床快装不下她了。小女孩长得很快，不过她还是在婴儿床上容易睡觉，摇着摇着，头一晕就睡着了。现在米娜的新家越来越完善了，有冰箱，有热水器，有吸尘器，也有了洗衣机，他们已经过上来现代化的生活。米娜准备了肉来做一顿烧烤，男孩子不知道跑到哪里玩耍，一段时间没看到他们，米娜对孩子也是非常放心的。他们野生惯了，生存能力是非常强的，而且也有足够的安全意识。他们的牧场很大，孩子们有非常宽阔的玩耍空间。米娜准备了几只鹌鹑，喊外面玩耍的萨米回来帮忙，准备好餐布，把面饼拿出来，他们的午餐就好了。烤肉是很快熟的，米娜回家时就已经烧好了木炭，把鹌鹑夹在架子上，放在木炭上烧烤，需要再等待一段时间。男孩子在外面承揽了一个大工程，用沙子将太阳能板加固。这是孩子们的游戏，太阳能板已经没什么用途了，他完成了自己的历史使命。米娜家里通电后已经完全用不上它，米娜也不会浪费资源，不用的东西都可以当成二手物品卖掉。萨米洗了手，回来帮助妈妈摆桌吃饭。他在外面玩得很愉快。米娜其实已经准备好了午餐，就等着孩子回来开饭。哈米德碗渴了，把头探在水龙头前面，直接接水喝。小男孩很好养活，牧民的孩子生命力都特别顽强。米娜把烤好的肉取下来，另外还配备了奶酪和青菜，这荤素搭配，营养非常均衡。难怪这些孩子都被米娜养得肥肥胖胖的，只有可怜的阿扎达跟着父亲生活，大概是饿瘦了。希望米娜稳定好牧场的生活后，能够请一个好的律师，看看有没有希望把阿扎达争取回来。